过天真的野花，看过古惑仔的娃娃的已经当爹了，恼人的秋风是年年的瓜，睁睁眼闭眼转眼就奔四十了，曾经追过的班花儿子嫁给老王了，他还说他长得像那英雄本色的小马，一见他没大雪呼呼的刮，你说时间的到底饶过谁呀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试录过了一下，试录过了一下。哈哈哈哈哈！你怎么又用这一招呀？哎呀，快写写写！哎呀，这把打掉了，对吗？没控制住，没控制住。